礼拜，欢迎收看再度锁定了今天的财富长城哦。今天这个大盘呢，似乎是有一点点的闷哦，但是个股表现还算是活蹦乱跳，尤其是集中在这个全指股也有表现，在中小型电子股也是有所表态哦。这个大盘呢，以及包括了今天跟下礼拜的行情，是不是还是可以乐观的期待？我们就邀请今天来宾是在这个高新投顾的总顾问陈伟成，这个顾问午安。午安，各位观众，大家午安。好，这个今天呢，在节目当中还是要教大家来打一下这个咏春拳，不过我们稍后再来打。先来看到这个大盘呢，这个波浪理论之下呢，似乎都已经在顾问的安排之下，是按照这个原来的这个步调在走哦。今天是在这个平盘附近震荡，当然会希望说，那下礼拜会不会有比较有大的行情出现？好的，我知道大家等那一刻等很久了哈、不过先耐心一下，那个烟火啊。我们在过年跨年的时候要看那个烟火，你还要倒数三二一，烟火才放嘛。那现在过年又还没到，但是已经快了哦。我们先看一下今天的大盘规指数跟我们原先规划的对照。好，请导播还是一样回到这张图来。那么今天呢，就是我们昨天讲到，今天是整理的第八天 ，OK？ 第八天呢？在前面七天他在做什么？在前面的七天他正按照我们一月二号就规划好了大盘规划走完了一个什么 ABC， 到昨天我们说哎，你这个 ABC 就这样走完了，而且怎么样，刚刚好满足了一个什么，接近了一个费氏急速时间的满足点，就是七天了，压了七天了。今天第八天，第八天虽然只有小涨了14点，但你去看看今天的韩国，今天的日本，那可真的是台股有一点感觉已经算是出类拔萃了哦。好，那我现在告诉你，这第八天这文章就出来了，虽然只有14点，但是今天有的人杀声震天，有的股票居然是再度逆势走阳。那么今天呢，我们来看看这第八天里面到底有什么样的一个文章。除了我们昨天前天接连跟各位谈到的2823的中寿，今天居然连续第四天再度攻红之外，那么5264的凯盛，今天你已经看到昨天我们就在节目当中跟各位讲的凯盛它到底有什么利多的消息，于是凯盛今天这只牛皮股居然也啪的又喷了出去。可是这14点当中一定有些什么学问吧？今天为什么只有涨14点？肯定是有人在拉，有人在杀。那么到底是谁在杀呢？我们来看一下昨天。之前我们一直跟各位提醒的 CES 概念，看一下这档3570 3D 列印的大哥大大总，你看他今天已经连跌第几天了？第三天了。这个线还真的是有够难看。再来看一个，看一档工业电脑的大哥大3693的银邦，哎，开始有一点点兆头，银邦还是算相当。法人相当爱的股票哦。再来看一档3564的奇阳，也是工业电脑。哎，除了 3D 列印、工业电脑这些原先大家说的 CES 概念股之外，还有什么？连低润也开始有一点怪怪的，对不对？3474的华雅科，哎，今天居然怎么样？在昨天盘中喷出之后翻黑，再来今天再续黑。还有一个，我也讲大哥大好了，不要欺负小弟。8044的网加第三方支付的大哥大，啊、哦，好，看完上述这一些股票，各位心里有没有觉得很奇怪？哎，这些股票一定是深深的印在你的脑子里吗？为什么？因为前一个月，你甚至于就在这些股票压回来之前。那些分析师都全部都一直在讲这些股票，一直在讲这些股票 ，3D 列印 CES 嘛，还有一档 LED 太阳能2499的东贝。OK， 那么在
这些股票之下，你就今天发现这十四点，大盘就涨了这十四点，这个内涵里面，你就发现很奇怪，为什么说暗藏玄机？因为有的有杀机，有的是有获利的机会嘛。所以你看一个十四点，你不要小看它。而且今天非常特别的是，你看今天整天新闻的所有财经新闻啊，这个主题啊，都在探讨什么？集团股嘛，对不对？金融股嘛，奇怪了，老师，这不就是你前两天开始跟我们预告的这个红包的第二包，也就是发在这个新历年后旧历年前的第二包红包，居然这个时候开始变成大家在讨论的一个什么主流类股了。嗯，好，不过还是要问一下，是在这个顾问哦，这个大盘当中呢，虽然说指数没有太大的变动，但是个股真的算是轮动速度非常快速，对，一下涨到了 CS 展呢，以及包括了 LED 啦，跟这个太阳能呢，昨天都算是非常强势，今天又稍微打回来一些些，还有包括了集团作证哦，这个轮动速度这么快速之下，投资人真的有点雾里看花，这个花非花哦，这雾非雾哦，怎么来观察？要找到有没有一个准则脉络？好的，那么讲到这一点呢，我又要稍微再提一下，我们永春的一个心诀。哦，今天要打拳的吗？不，今天来教大家心诀。这个心诀在操作股市上，我觉得非常的有意思啊，也跟我们操作股市非常的像。我们请导播上了这张字卡 ，OK， 这张字卡呢，你看这四句话，是不是现在你在股市里面感受到的现象？是真不是真，是假原是真，是真原是真，以假连接真。好，绕口令。好，这感觉好像在绕口令，对不对？我告诉你，这四句话，是我的永春师父讲的。是，我觉得他应用来我们股市，真的是讲得太棒。什么叫做是真不是真？是假原是真啊。到最后又发现了是真，原来是真的。其实它只是以一个中间的假动作来连接原来的真动作。简单的讲，在永春里面它是这样子啦。当你发现你的敌人伸出右拳来要打你的时候，如果你遇到了一个永春高手，你发现他用右手来打你的时候，你一定怎么样？把手拿出去防他的右手嘛。可是你会发现，结果最后他居然伸出了他的左手要来打你，于是乎这时候你又开始去怎么样，把焦点放在他的左手上面，没想到最后那右手就趁你原来这一手啊没有防备，而在注意他左手的时候，这一手就真打来了。所以在短短的半秒之内，他完成了3到5次这样骗你的动作。这个是永春的特色。好像有点难哈。非常的难。这个动作如果是功夫，他就要一直去持续训练这个直觉反应，身体才有可能达成这样的结果。那所以说，你看连接到股票上来，这个就有意思了。这 CES 概念股，我们昨天在节目当中已经提到了，好，它很好 ，CES 概念股很好，它是我们的主流，它是2014年大家一定会去注意的焦点。可是 CES 展都已经展开了，到了连讲外星人的节目都开始讲穿戴科技了，你要不要？我一直跟各位讲，在前两天一直跟各位讲，你要不要考虑获利了结，落袋为安一下，跟着我们一起把焦点锁定在这一些准备在旧历年要来放烟火的这些集团股身上呢？那么，可是今天盘中就很奇怪了，这些 CES 概念股，这些 LED 或是前面涨多的股票，今天盘中很多个股还真的翻红了，那么一下子好像怎么样又要攻了。那么昨天的跌到底是真的还是假的？为什么盘中今天又来攻呢？到了收盘他又杀回去，原来是以假连接真。所以你看看在我们现在操作的股市里面，为什么大家觉得说有这么难呢？对不对？那么操作股市的故事题材几乎现在散户朋友其实也都耳熟能详了嘛，所以重点并不在于，我一再的强调，并不在于个股题材
故事的本身，那个你要做一个了解，但你千万要记得，一个礼拜、一个月以前，我们在 LED 的低档，在穿戴科技的低档，在DRAM的低档，在中时资讯公开推荐的时候，伟成在那个时候公开推荐的时候，跟一个月后之后的今天，再来讲这些股票，那个感受就大不一样，所以我们才怎么样，在我们三立财经台这几天的节目里面，我们跟各位在讲到什么股票，那么一定很熟悉的，像我们请导播上一下2823的中寿，嗯，好，这是一档大家觉得陈伟成一定是头壳坏掉的股票，是真不是真？哎，是真不是真？到底真的假的？这么冷的股票，这么大只的股票，怎么会涨？我告诉你，2823的中寿只是一个代表，只是一个代表，它只是农历年烟火行情的一个代表。嗯，那后面还有啊，集团股又不是只有它，但是它领先怎么样？一天，我们在这个地方跟各位推荐，一天、两天、三天、四天，好了，朋友，过去这两三天以来，当然了，今天还是有很多股票涨停板了，嗯，但是你有没有发现，有些股票是从跌很深再开始涨停板的，对不对？它是真还是假？那么你到底要那种真真假假分不清楚的股票，还是真真切切连涨四天的股票？答案就已经相当的明显嘛。所以你知道，在我们永春啊，这个师兄弟啊，在互相切磋的时候，嗯，我们也会遇到同样的同门派的啊，也是练永春的人。那你遇到那样是到底是真还是假的时候，我们要怎么样去应付对方？是要怎么样去测试对方是真的还是假的吗？就是你怎么去破解它？哦，怎么破解它？对，你怎么破解它？这又有另外一个心诀，叫做“朝面追形，朝形追打”。简单一句话，就是咏春的中线原理。嗯，我只看你的中线，我根本就不管你的手在那个地方乱挥乱挥，这个我不管，我只打你中间这条线。这中间这条线有什么？全部都是身体最脆弱的地方，人中，对，人中、哦、心、眉心，哎，包含身体，鼻梁，这个一条线这样下来、哦，真的耶。所以这代表什么？我们在股市里面如何在这么真真假假当中，你去抓出中间那条中线的脉络，能够像在这样动荡的股市里面，一天、两天、三天、四天，老师他涨幅又没有涨停板。朋友，如果已经涨停板，我们再来跟着市场喊，那不是跟前一阵子 CES 高档的时候，每个人都在讲 CES 一样吗？伟成在12月10号、11号跟你推介的时候，那时候没有人在讲穿戴科技，所有人都在讲什么？讲生技呀、啊。今天不过是旧戏重演了、啊。我又在开低档开始讲这些全职股的时候，那么这些其他的啊台面上其他的人物又在怎么样开始在高档，还继续在高档眷恋在那个地方。嗯，所以为什么我们的节目会跟各位不跟别人不一样？包含大盘的规划，昨天还有人在讲，哎，糟糕了，要不要崩盘呢？我记得伟霆昨天还讲过，很多这个网友有没有？空头降临啊！对，天哪，这个是世界末日啊！哎，今天没有世界末日啊，今天怎么样？韩国跌啊，日本跌啊，我们的大盘居然就照着伟成的规划，啪，开始收了一个小红起来。所以现在这个关键时刻到底是什么关键时刻？第一，全指股包含中寿在内，它不过就是连四红而已，它还没有全面喷出放烟火的时候，那么是你跟着我们一起布局的时候啊，是你跟着我们一起布局的时候。因为全指股也不是只有它嘛，我们来看一下另外一档啊，全指股啊，集团概念股，请导播上这个字卡。那么集团概念股里面呢，有相当多档，有相当多档。他们现在有的人呢，就直伏在那个地方啊，直伏在那个地方都没有动。
下一档集团全职股，我告诉你，你今天看它的线，你是觉得真的觉得它实在不怎么样，就好像联电那时候沉在低档一样，你也觉得它不怎么样。但是为什么这些股，包含中寿在内，现在突然要动了起来？简而言之一句话，一切都在剧本当中，一切都在剧本当中。基本面对他们来讲，其实没有什么太大的改变，所有的利多大家也都知道了嘛，都知道了嘛。那么，所以下一档集团股要是谁呢？您要不要把握这个规划，跟我们一起来操作？除了，当然除了中寿之外，啊，除了中寿之外，今天还有另外一档让大家耳目一新、终于醒过来股票，就是5264，又是一档。我们在节目当中连续强调两天的股票，今天发生什么事情？你打开《工商时报》一看，看到5264凯盛的新闻，你突然发现全部都是什么？伟成昨天跟你报告的内容嘛。所以朋友，这个新春的红包，你要不要跟着我们一起来把握？财富长城新春红包专案，广告时间。不要犹豫，赶紧把电话给拨通。嗯，好，我们财富长城呢，广回来再学一下这个咏春拳，我也蛮有兴趣的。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专业的研究团队，老师犀利的见解，为您洞悉股市的大小事，给您最中肯的建议，给您最明确的方向，选择高鑫让您放心，选择高鑫让您坐拥高鑫，高鑫投顾是您唯一的选择。02-2717-5567，02-2717-5567。你对洗衣放心吗？New Beauty Standard Hitachi 独创自动槽洗净，除菌防霉达99%，高速风排水，连排水管也干净到底。洗衣机干净，衣服洗得安心舒适，近乎完美，洁净完美。日本原装生活美学 Hitachi。Hitachi 家电2000元地球守护金现正实施中，详情请洽经销商。88路线进站，本车开往财富大道。第二杯半价一共88元。台股受到激励，加权指数开盘上涨88点，所有的消息面送到。三立财经台在88频道，范逸华、蔡伟庭、李新云、杨一梅、陈淑贤、王志玉，财富的起点就在三立财经台，锁定88，每天发发。金马奔腾，电子主流飙风再起，全面反击。华信投顾邱鼎泰老师关键讲座，1月18号礼拜六早上在高雄，下午在云林；1月19号礼拜天早上在新竹，下午在台北。免付费报名专线0809-077-888，现场还有精美福袋哦。养生我知道，提报不健康偏方，教导正确养生知识。富裕向前冲，开启创业法宝箱，发掘成功 DNA。科技新闻线，第一手的 3C 资讯，科技产业消息。更多精彩内容，请锁定每周日三立财经台。剪刀石头布，蛮大的。看清楚，买小的。买大的。买小的。买小的。远传史上最吸睛买小送大专案，全家大小一次搞定。远传买小送大，买多款4寸新机送40寸大电视。财富长城呢，就这个目前大盘来看，你要说很简单玩也是很简单，但是你要说很难真的很难哦。这个昨天说这个大盘好像世界末日一样，但是今天还好是往上涨。但如果说你手上的股票是跌停的话，哇，真的今天就像是世界末日一样。这个大盘轮动速度这么快，这个指数又很牛哦，到底怎么去掌握这样的心法啊，顾问？好的，那么当然，如果说我们一般的人啊，你没有专业的资讯，你没有专业的团队，老实讲，我必须说这个盘真的是不简单。我必须就算是以一个专业人来看待这目前这一段时间以来的台股结构，
我仍然必须说，它真的是一个高手在后面操控的盘。那如果如何去破解这个盘，我只能说，我也很希望教给各位啦。但是你知道，这个功夫不可能是一天学会，也甚至于不可能两年三年学会。是，所以我们还是要赚钱，因为红包时间已经有限了嘛。所以我很直接的把大盘的规划事先规划给大家看，然后呢，好像怎么样，卫星导航一样告诉各位，哦，今天我们走到这里了，今天我们走到这里了，今天我们走到这里了，什么时候就快要喷出要放烟火了啊。那这个大盘是一个，对，当然还有另外一个麻烦，就是类股轮动。类股轮动就算了，对不对？集团股我们抓到了，我们成了这个，我们这个节目啊，不仅是这个财经界领先，几乎是今天我们就在讲明天的新闻啊。所以说呢，除了说今天的集团股啊，证券集团、金融集团股，那么变成了今天的新闻焦点之外啊，那这个是我们昨天的话题。还有另外就是股票的部分，昨天应该就没有人在讲凯盛这档股票，比较冷门一点。哎，对，我们来看一下5264的凯盛。好，凯盛，那么我们在1月8号推荐的时候，那是在157块的布局啊。1月8号讲，1月9号讲，到了今天，棒，168。好了，168块。连续三天，你想想看，如果你把那些 CES 涨高的，不只是 CES 啦，有 LED 的啦，啊，有 3D 列印的啦，你把那些股，你懂得照尾程当初就在也没有很远，就两天前的大盘规划，还有在12月10号跟你预告好的什么农历年的第二包红包，你把那些获利了结拿来。低档布局这些股票，跟你今天连续三天四天的时间股票在往下杀，你告诉我，你今天会觉得这个代价中间的这个差别它有多大？但问题是，我们的事先预告是在1月8号啊，到了1月9号，这还没有新闻出来，啊，我昨天还告诉各位说。你不要小看5264凯盛，啊，一样跟可成做机壳，但是他今年的获利可不比可成来的差，对不对？各位记得我昨天讲，我已经记得我们昨天讲过这句话。于是我们就来看一下今天的《工商时报》说了些什么。巴拉巴拉这么长，我记得有个标题，他跟他写了“苹果好甜”。F 凯盛上月业绩量丽，月增近20%。哎，好，中间这个就不讲了，重点我们只看最后这一句话，估算全年 EPS 渴望赚进17到18块钱，法人指出。那么我们本来大家说，哎，可成今年大概赚个17块钱，原来凯盛也可以赚17块钱，可问题是两个人的股价会不会差得有一点点远？于是乎，凯盛当然今天就要上，这又是一次我们的什么事先预告。那所以说，在这个操作底下，你看所有的，你看你就可以说，伟成的脑袋里面哈，如果这些东西我们没有事先的布局，不是照着这个安排好的规划，包含大盘，包含类股的轮动，你一个一个。照时间到的时候再来做的话，你太早买凯盛，你可能等它2-3个月，你是在浪费时间嘛，也不耐烦了。对啊，等得不耐烦，气都气死了，看别的股票都涨翻了。但是时间该到的时候，你看像凯盛、像中寿，这个时候它就发动了嘛。啊，所以说这个功夫呢不是很容易，那当然是有非常多年的这种专业的素养，还有一个研究强大的研究团队在后面支持。才有办法说永远都这样子一直在领先当中。好，不过这种心法其实我们刚刚在广告时间的时候有提到说，是不是很像是在咏春拳当中木人桩啊？这个木人桩呢，就是叶问当中这个叶问师傅呢，在就是上画面上这个东西哦，持续在跟他做一些这个对决哦。
这个是不是咏春拳当中最高的手法？好，那这个咏春拳有四套拳啊，随便聊一下，大家一起学一下嘛。哎，随便聊一下，这个这个木人桩呢，我也还没学到，因为到我们那边学木人桩要5年才能学得到。嗯，啊，所以这个教的非常的慢，因为要功夫一定要扎实。嗯，啊，重点倒不是说今天告诉各位什么花俏的花招，重点是功夫要扎实。那当然学功夫要很漫长的过程了。对啊。那所以我说，我如果现在慢慢教，以后我会教。就是在这个怎么大盘的事先规划个股的轮动上面，我们要能够事先的掌握，嗯，这个我们可以事先教。可是重点是，那个功夫真的不是，也跟这个咏春一样，他不可能一天两天他就学会。那甚至于包含像波浪的事先规划，这个都是已经几十年的功力，很多的投资朋友，很多我过去的观众朋友，他们都可以见证这一点。对啊，所以说。这个功夫难啊，但是要扎实。那我觉得最有效率的办法，简而言之，那你不如直接请个保镖算了，嗯，对不对？因为你现在要赚钱嘛，你请个会武术的保镖不就好了吗？好，那这就涉及到说，各位观众朋友，像除了前面我们提到了集团股之外，那么像凯盛这种低档布局的标股，其实都还有，看您懂不懂得把握。如果说您的资金并不是很多，你想要切入中线，好像咏春一样切入中线，只攻击一个目标，那么我们也有单股操作的计划，资金就集中在单一档，它是精品股波段的操作，这档股票就是孤门独市的股票，伟成也帮你准备好了。好，广告时间，赶紧把电话给拨通。感谢收看了，我们再会。